我也会这样想，就是今天怎么那么倒霉，被这个风神经病把我推到水里去，或者这样，我们的头从水面一露出来，不是笑，是咬牙切齿。还有这个。好不好？哎，就是啊，我觉得那个男生其实蛮可以转过来是。就是那个男生有很大的勇气啊，就是像平常啊，就是会想要做一些事，可是呢就会那个犹豫不决，对吧？然后应该活在当下，对，活在当下，想说什么时候去做。这是路上，谢谢。他讲的也很有道理。你看每个人的观点，我们都可以采取好的部分。就是有时候人生也不要那么严肃嘛，就是我们好玩了，好像推下去也不会淹死，我还会救他起来。那个被推的人，虽然也许开头有点不高兴，后来想想也是蛮好玩的，笑一笑也没关系。不要明明觉得想笑，又忍住不笑，还要装出很生气的样子。也许还会遇到一个将来的老公，对不对？还有谁？好，现在是你，然后再该他，请讲。和玉姐。我只是想说，那个女生会笑，可能就是想说她被推下去，想说反正天气那么热啊，她下去也会也不错。对啊，对啊。所以上来才会对她笑嘛。所以感谢她，就是推她下去这样子。很好，谢谢。想要跳下去，想要跳下去，然后再跳，再推了她一把这样子。很好，谢谢雨姐。雨杰遇到事情都朝正向想。第一，天气很热，掉到水里可以凉快一下；第二，很可能会游泳，对不对？如果冬天怎么办？没关系，那你OK， 看看说几句实话。